大家好，这里是安小言说电影。今天给大家讲一部世界变得没有谎言，每个人都不会说谎的电影《谎言的诞生》。故事发生在一个人类不拥有说谎能力的世界，人们有工作，有车，有房，有家，可每个人只会讲真话，根本不存在欺骗、恭维和虚构，想什么就说什么，很容易得罪人。但大家别有选择，这是天性。就比如一个公司职员想请假，他会这样和老板说：我今天要请假，没生病，就是不想上班。在这样一个无比真实的世界中，没有出众技能的人就会过得很难堪。比如我们的男主马克·贝里森，早早来到喜欢女孩安娜的家中，谈及今晚的约会。安娜直言自己并不是很期待，只是害怕将来可能一辈子孤身一人，才选择和马克试试。安娜有一份管理层的工作，虽然对工作不喜欢，但报酬让她很满意。相比于高薪成功的安娜，马克可就要窘迫的多了。底层工作人员，低薪酬，40多岁还没有一点积蓄。点餐时，安娜的妈妈打来电话询问过程，安娜直言不会，没什么吸引力，钱挣得不多，有点肥，长着个滑稽的小蒜头鼻，自己今晚绝对不会和他接吻，更别提上床了。约会在马克相当尴尬的告别下结束。回到家中，电视正在播放着可口可乐的广告，基本上只是棕色的糖水，成分没有改变，含糖量非常高，会导致儿童和成人过度肥胖，但我希望你们买，这样我才能赚钱。次日起了个大早上班，马克很沮丧，因为今天他很有可能被开除。他所在的公司是一家电影公司，说是电影，其实就是找出世界史上最戏剧、最具有娱乐性和最滑稽的片段，写成剧本，交给世界上著名的朗读者念给大家听。马克就是公司最不成功的编剧，他写的剧本乏善可陈，是关于14世纪黑色瘟疫的事儿。上司安东尼也承认，不是马克没有才华，的确是分到的14世纪这个时间段太难写了，而这些都不能阻止安东尼开除马克。祸不单行，下一秒安娜发了邮件：基于你长相、经济状况和生活条件，我对你没有兴趣，你远远配不上我。临走前，公司的优秀编剧四眼前来道别，他一直都很恨马克，虽然他被分到最差的时间段，但四眼还是认为马克对自己有威胁，因为马克做的有些事让四眼理解不了，他讨厌不能理解的事。不过这并不影响四眼各方面都比马克成功，试着去享受你的失败人生吧。离开公司来到养老院，马克的母亲就在这里，他自己也是个失败者，他的妈妈同样如此。告别母亲回到住处，房东粗暴地敲响房门催收房租。马克工作丢了是他的事，房租的800美元可不能差，交不上就滚蛋。他的银行账户只有300美元，远不够交房租的，可现在也只能先取出来应急。马克告知职员他要取出所有的钱并销户，但很不巧系统现在出现了故障，只能取钱无法销户，也查询不了余额，需要马克自己说一下余额。此言一出，马克的大脑中不断回响起800块的声音，他触发了天赋特技说谎，告诉职员自己的账户有800块。对方深信不疑，哪怕系统恢复正常显示余额只有300元，职员也认为是机器还存在问题，毕竟人不会说谎。拿着手中的现金，马克意识到自己发现新世界了，敲响房东的门交上房租。马克回到房间兴奋的不能自己，这是历史性的一刻，他甚至可以被写进史书。来到酒吧，马克试着向他人说谎，每句话都让人深信不疑。我是黑人，没错，你是肤色很浅的黑人。我是爱斯基摩人，没错，你是。我戴着假发，你的假发还真不错。我是德国独臂太空探险家，你什么时候上天？马克惊呆了，这不就是出言法随吗？来到大街上，看到一位金发美女，对方直言对马克没有兴趣，但当听到马克说世界要毁灭了，除非我们现在黑修，美女一个大跳来到旅馆床上拯救世界。好在马克还保留了底线，并没有做出什么出格的事儿。印证了自己的能力后，马克决定是时候改变自己的人生了，带着朋友来到赌场，开奖时大喊有飞碟，然后将筹码放到中奖位置，赢钱就是这么轻松。随后再告诉负责人机器坏了，我中奖了，他不吐钱。二人抱着2桶现金离开，回到公寓，邻居告诉他自己过得非常糟糕，想要自杀。马克赶紧喊住他，事情会变好的，你会遇到在意你的人，你会变得开心起来，不需要自杀。善意的谎言拯救了一条生命。找到街上可怜的流浪汉，带着他来到银行取出大笔现金，让不想工作的人重拾信心，让争吵的情侣相互拥抱。这一刻马克像极了上帝，趁着热乎劲儿，他拨通了安娜的电话，声称自己变得强大了，得到了一次见面机会。随后看着电视上播报的电影来了灵感，都能说谎了还在乎什么史实，编就完了，怎么精彩怎么写。带着剧本信心满满的来到公司见面安东尼，安东尼很惊讶，你咋还有脸回来？马克称自己在沙漠中捡到一个古董箱子，里面记载着14世纪的野史。安东尼自然不会怀疑，接过剧本发现故事出乎意料的精彩，这将给公司带来巨大的财富，也将是有史以来最成功的剧本。
工作上获得成功后，马克自信满满的与安娜共进晚餐。相比于之前的颓废模样，他现在的精气神确实很耀眼。可安娜仍然不会认为他可以和自己结婚，他得为将来的孩子着想，要是继承了马克的外表基因，那可就糟了。安娜不希望自己的孩子胖胖的还长个蒜头鼻，福无双至，祸不单行，感情上受挫，养老院又打了电话。马克的母亲病危，医生判断母亲的心脏问题很大，撑不过今晚，这让母亲无比恐惧。死亡的确是一个让人颤抖的词汇。马克眼含泪水，告诉情绪激动的母亲，死后并不会去到永恒虚无的地方，而是能去世界上你最喜欢的地方。每个爱你的和你爱的人都会出现在那里，你会变成年轻时的模样，不会有痛苦，只有爱和快乐。这番话让母亲不再害怕，甚至有些期待，怀着美好的愿景永远闭上了眼睛。殊不知身后的医生护士将这一切当了真，马克的住处被人群包围，大家迫切地想要知道死后的世界。一时间马克成为了名人，他所说的话影响了世界。安娜认为他必须坦白自己知道的事，这很重要，能让大家觉得开心。说通俗一点，马克现在就是传教士，需要向人们传递上帝的信息。用了一整夜的时间，马克才将死后的世界的故事编好，大体意思如下：天上有个人掌控着一切，人死以后不会消失在永恒的虚无里，而是会去到一个非常美好的地方，拥有你想要得到最好的房子。但如果有人做了坏事，死后就不能去到这个地方。消息一经传出，立刻引起轰动，美国宇航局甚至为了找到天上的人去了太空，而马克也登上了《时代周刊》年度人物的封面，财富、人气、名车、豪宅扑面而来。但只有爱情还停滞不前，他向安娜表白了：你是我见过最完美的人，在不能说谎的世界中，这无疑是最大的赞美。安娜很是感动，也表明心迹，她足够喜欢马克，但只有一个疑虑，基因问题。她还是担心出生的宝宝是个蒜头鼻的胖小孩。富有和名气能改变你基因吗？面对安娜的这个问题，此时马克只要回答能，那必将收获梦寐以求的爱情。可他却回答道不能，因为马克无法在爱情上欺骗自己和安娜。时间过得很快，马克的生日如期而至，但安娜却表示自己不能参加生日宴会，因为晚上她要去约会，和四眼约会。她是安娜心中可以配得上自己基因的拥有者。然而事情貌似并不像安娜想象的那般美好，四眼很是大男子主义，并且非常虚伪。没错，每个人都能看到的虚伪。逝者端来酒水必须要换一瓶，不是因为酒有问题，而是因为这能显得他有鉴赏能力和权威。牛排要生的不是因为好吃，而是因为这个贵，才能凸显自己的重要人物。最让安娜崩溃的是，他追求安娜不是因为他喜欢安娜，而是因为马克喜欢安娜。四眼喜欢看马克失败，将他最爱的女人追到手，无疑是让他失败的最好办法。这件事确实给马克带来了很大的影响，他开始变得低落颓废，感觉人生失去了意义。是啊，当一切都唾手可得，人就会失去追逐的目标。当一切都变得没有挑战，那活着是为了什么呢？当安娜再次看到马克时，这个男人蓄起了长发和胡须，不是想要往艺术家的方向发展，而是懒得剪。安娜来此也不是为了安慰马克，她终归还是要和四眼结婚了，并希望马克能够参加婚礼。至于原因，自然还是基因问题。安娜要趁着自己变老变丑之前找到合适的人选。马克告诉安娜，在自己的眼里他永远不丑，这不是谎言，这是马克的肺腑之言。可惜却无法让心爱的女人改变主意。躺在床上辗转反侧好一阵子，马克还是决定去参加婚礼，收拾好自己以最好的模样来到教堂。牧师庄严肃穆地主持了婚礼，在得到两位新人愿意与对方在一起的回答后，象征性地询问在场众人有没有认为这场婚礼不合适的。询问结束的最后一刻，马克起身，我反对这门婚事。他认为自己拥有比四眼更合适安娜的基因，因为他能让安娜感到开心快乐。他觉得他的小孩应该赢在起跑线上，所以找到你，不是因为爱你，是把你当成了精子捐献人。爱情不仅仅是生小孩，两个人相互吸引，相互扶持，白头偕老，这才是爱情。安娜，如果这是你想要的，就跟我走好吗？纠结了许久，安娜还是提出想听听天上那人的看法，这可是个大好机会啊。但马克依旧没有撒谎，他只是想让安娜心甘情愿地嫁给自己。眼见马克落寞地走出教堂，安娜最终还是追了出去。马克坦白，没有什么天上的人，那只是自己说出的不存在的事而已，这是他的能力，可他不想用这种能力改变真正的爱情。安娜眼神从晃动变为坚定，此刻她终于知道了自己想要什么，要一个蒜头鼻的胖小孩。多年后，二人如愿以偿有了孩子，马克也终于不再是唯一能说谎的人，因为儿子在面对安娜做出的难以下咽的食物时，也会说出妈妈很美味。电影呢到这里就结束了。大多数人抱怨这个世界充满谎言，
没有谎言的世界是不是更加美好呢？谎言的诞生告诉你答案是否定的。你的下属在向你汇报工作的时候，会直接说出对你的不满。每个看到街头流浪汉的时候，都会对他说你是一个无能的失败者。当你被解雇的时候，没有人会来安慰你，取而代之的却是冷嘲热讽。当你和美女约会时，他会直接表明不会和你上床甚至亲吻，并明确地告知你这次约会的迫不得已。没有谎言的世界可能并不美好。影片在现实层面却给人很多启发，谎言诞生向那些人们习以为常的虚伪和丑恶进行了直接的戏弄和调侃，搞笑之余不乏辛辣。好了，今天解说就到这里吧，想看更多好看电影可以关注公众号安小言说电影，我们下期再见。